时间总不够，把情丝说透，攒下满心温柔。轻轻许下了长久，愿朝夕伴你左右。灯影要推舟，思念太浓重，于我梦中停留。从前星辰还依旧，唯有你随风入梦，风不休。想问一问你，还是愿相守，埋下了情种，待岁月参透。有春秋，这一世独你无忧。侯爷回绝了，那与董二小姐之约是否要取消？无妨，她迟早要嫁入侯府的，就当提前先磨磨她的性子。侯爷正计划往宫中递折子，他想做内卫的刀，可内卫未必会如他所愿。见过董相。裴侯怎么还在这儿啊？在下在此，等候陛下传召，不敢离开。难为裴侯，老夫必定在御前陈表裴侯的赤胆忠心。承蒙董相美言，他日裴演必当报答。老夫先行一步，告辞了。大人，让二小姐回府。是。时间总不够，把情丝说透，攒下满心温柔。从前星辰还依旧，唯有你随风入梦，风不休。想问一问你，还是愿相守，埋下了情种，待岁月参透。有春秋，愿你一世无忧。想问一问你，澄澈的眼眸，星落满心头，似江水悠悠。有春秋，这一世独你无忧。哎呦，侯爷！哎呦，小的可算是把您给盼来了。上次不巧没让你们吃上我的羊肉面，小的呀天天就在这儿等着，就想着亲手为您煮碗面吃呢。掌柜有心了。上次那位姑娘没跟侯爷您一起来？她暂时远游，还未归家。哎呀，那可不巧了。那侯爷您先进来吃碗面。不了，我等他回来，和他一起来吃。好，你先忙。侯爷慢走。
你看他飘远了，真好看。侯爷请。我还以为今日之约已经取消了。多谢侯爷不来，我才有机会闲逛一日。听闻这揽月楼佳肴味美，便来试试。裴某实在惭愧，明日挑一些名家字画送到府上，给小姐赔罪。侯爷客气了，只是这山水字画讲究心缘，还是自己挑的好。二小姐直爽之人，在下惭愧。侯爷无需多言，那日在侯府，我便明白了侯爷的意思。我的意思也与侯爷一样，只是这桩婚事成与不成，非是你我能够决定。你我都是身不由己之人。哦。侯爷和我自小被教导的，便是权衡利弊。若是抗争的代价过于巨大，便会舍弃麻烦；反之，唯有收益巨大，才会放手一搏。二小姐性情通透，裴某自罚一杯，向小姐赔罪。今日回去，我自会向父亲禀明，侯爷应约而至。侯爷记得圆谎。多谢小姐。就当是我成了侯爷一个人情。他日若你我真结了秦晋之好，侯爷莫要干涉我过自己的日子就行。走了。来，擦擦汗啊，今天不错。阿弟，萱萱，你这孩子。多跟你爹学学啊！回家了，怎么还不高兴？酱黄瓜，我要一袋酱黄瓜。哎，好嘞，多少钱？5文钱。5文钱，拿着，给姑娘慢走，慢走。这酱黄瓜怎么这么酸啊？我不知道，你试试。我不好这口。爱吃不吃。他们笑什么呀？这酱黄瓜都是女子害喜时吃的。哦，那等我以后怀了娃娃，我还要吃。真是不知廉耻。这么开胃的酱黄瓜，那等我娃娃再怀娃娃，我给他买5大筐。嘿嘿。我倾心你，你可愿做我的妻子？不愿意，滚。哎，他喜欢你很久了吗？第一次见。第一次见就跟你求婚啊？月落的传统吧，今日不知明日事，想到什么便做什么喽。哎，公子，落脚地就由这边上山。哎，那我给我师傅留个记号，这样他看见就能找到我了。
走吧。公子，您住内屋，我跟阿乐呢住内屋。玉莲你，你住那儿吧。平叔，我住那间屋子。你呀？那儿，柴房。我不睡柴房，我要跟玉莲睡。我想和公子学习。我要和姑娘学习。你俩都是一丘之貉，像极了两姐弟啊。谁要做他弟弟？可以啊。谢公子。公子颠簸了一日了，早些歇息，别由着他们两个胡闹。这是你娘给的。在你们院落一般都怎么吃鸡蛋呀？阿娘，我来帮你。你是谁呀？怎么管我叫阿娘？实不相瞒，我没有娘亲，所以呢，看到像您这样慈祥的姨母，我都叫阿娘，我占个便宜。好孩子，我女儿若还活着，应该与你差不多大。那您就把我当做女儿使唤。谢谢你啊。不用谢。你这姑娘越看越像我家玉莲啊。那您就当我是玉莲，阿娘。这是蓑衣蛋，你尝尝。我第一次见这种吃法。你不吃吗？你娘给的，你吃。我前2天听了一首院落的小调，好像是这么哼的。你知道叫什么吗？你这哼得跟狗啃的似的，我要是知道就有鬼了。我就听过一次，你让我再听一次，我肯定就能学会了。你要知道这小调干什么呀？我觉得好听，想学学。你能跟我说说魏昭吗？我感觉他自从来了月落，好像整个人都怪怪的。不知道，吃你的蛋。姜慈，谢谢你。